但早期大家几千年，尤其很多佛弟子，2600多年的这种佛学的理论概念，太高傲了。这些人你说不出个道道来，他根本就跟你说说佛学成佛这件事，跟你用其他的，他就觉得你邪门外道。也要创新的，其实本来就是。随着时代的发展，所以你要先讲经，你要让大家知道哦，这个理论是这样的。然后，当你看懂经典的时候，你在这个基础上，你再去创新，或者我们用一些助缘能不能开悟呢？用一些助缘能不能成道呢？你再去思考这个问题。那现在互联网时代这样的一个思维模式，你能不能把过去的先放下试一试呢？然后，但是佛的见地还在吗？但是所有的一切都是安住在佛的界地上去接受科学的解药。但是就像大鹏这样的高傲的人，你要一开始介入之前，你说最起码你是个外道，知道吧？最起码学完几部经以后，他才说最起码看在你会讲佛经的份上，试试吧。不然把我们佛弟子，你是不是个魔道啊？把我们是吧，先建立个信任感嘛。不是，就是举个例子。但应该会有一些叫也在，其实都在完善嘛，也有些就是也很难做很多。就是大家其实问题出现在大家固执的一些想法，还有一些思维观点自我的，还有很固执的，其实那些想法你就认为就是那样的。要是这种模式一旦成功了的话，比如说第一批或者第二批啊，它已经稳定了固定了，他同时学习一些佛学的那种理论就简单了嘛，修道没那么难，简单就好一点。然后他达到某一个高度的时候，他才就是我们翻过来达到某一个高度，然后翻过来让他去发扬他的品质，才形成他的完美的品质。一个人很有能力的时候，他反正自己没啥事，他肯定利益众生，他也不会祸，除非说是两个人去争一个什么位置的，慢慢的去。那还是要有一个就是说标准，就是不能说这个人的品质。佛学的见地重要的还得讲，就佛学的最根本的，否则你就任何方法都是个方便。你最高见地不懂的话，反正他流传了2600年了，很多经的很多人都懂嘛。那何必就这样讲呢？为什么一定要创新呢？反正大家就是那样，虽然是慢一点学的，那样有点失败，有点慢，一定要沿袭2600年的学习方法也可以啊。大家而且相信佛说的，而且相信佛说的没错，这也没问题啊。但是佛他忘了，佛是按照不同的社会背景跟时代讲法嘛，他是方便嘛。他觉得适合弟子的接受的程度，他是那样讲的嘛？他忘了，像我们是在网络时代，肯定不有些事情不那样讲的，因为弟子的思维模式变了，架构什么社会背景，他的完全变了。就是，就像现在教育小孩，一个互联网时代的孩子，你又真的是那种很多教育模式太蹩脚了，真的是。对，就一样的，教地佛，教最高真理也是这样。要找对方法，反而互联网时代人也好多，就是一定要找对方法，找对方法，最高见地讲完，找对方法，靠助缘就很容易，否则多少年能开悟，那能成道，太累了。真是同样一个就是世间法，同样一个专业的话，就是教同样程度。好的老师和不好的老师差好多年，而且好多好的老师永远给你留下你自己发展的空间，他不会死的说法。这就像，就是同样的老师，就是你去看，就像开心学美术，挑两个老师，这个老师就是教的，这一般也教的很好，其实那些孩子画的很好，但是一看就是那个老师教的。但这个老师，他稍微高一点的，他就永远给孩子留下空间，因为未来这个孩子有自己的发展趋势。他大概教他，但是他是这样打线条的，但是你这样打他不会说你错，他只是说你要注意规律，他不是说错你这样打。哎，这种老师就是好老师，就是说因为每个孩子不一样的，他的目的就是达到效果，只要那个阴影明暗没分出来，你怎么打并不重要。但是那个死板的老师就是，你一定要照着我的做，
就是你看着刚开始那个老师教的死板的老师，好像一般一眼一二三第四步，孩子很快就画出一个作品，但是一看就死在那个老师那儿了。那个老师就是你突不破他了，就是这个老师永远你出来就是他的学生，你就单说，而且不是是你再没有创新了，你最多就学到他那个程度了，就他死教嘛，就是那种，而且他已经固执了。但那个老师永远留下空间，永远有孩子自己发展的空间，但是表面上这个老师好像是跟着他学，好像不知从哪入门，好像因为他不学死的嘛，他没有一二三步骤嘛，好像你觉得跟这个老师一下子学了很多法嘛，跟这个老师永远没有方法，永远游离在这个没有方法的这个过程里面，逐渐逐渐形成你的思想。这种老师就叫导引，就是导师，导师力的，就是导引你形成你自己的模式，形成你自己特有的东西，这叫导师嘛。那种就是手把手的老师嘛，就是教你的，教的横批竖着硬教你的，就要对一些好的孩子你就要这样导引他。但这种活嘛，但这种活有时候家长给一下子看不到效果。但是不管怎么样的老师，做老师我觉得最好的素质就是不管他好不好，首先要有耐心啊。我后来发现这个老师没啥耐心，就是爱心跟耐心都不够，就他再好再教的好，他烦，就是教烦了，他不想在你身上付出，他就是反正我赚个钱就行了，就是他反正你一堂课教我多少钱，我多说三句你也是教我那些钱，我少说三句你还是教我那些钱，是吧？就是心态不好也不行，有雾霾。是啊，心里不止，还雾霾多的。是不转就是你看那些老师，他再好他烦，他自己搞不定自己，他不想，而且他也不喜欢那一个行业，但是他是有才华，但他不喜欢也没办法。他只是谋生的手段。但是他如果有职业道德的是啥，我虽然我不喜欢，我也很烦，但是我一旦把他作为职业，我就非常敬业。这个就像日本人、德国人就做得很好，他敬业精神很强。你这个学生来了，这两个小时，我挣你，比如说我挣你100块钱，那两个小时200块钱，那一小时200块钱，我都对得起这200块钱，我就会完整的把我的知识传授给你，我用尽各种想法，我那一刻，我就是个老师，我自己家里的情况，我自己的心里难受，或者我失恋了，或者什么，我都不会挂在脸上对学生的。但中国老师是达不到。我们小时候有些老师在家跟老婆吵架了，来了打孩子，就打我们，就是发泄到小孩身上，这些都是。这种精神我不爱打。所以我们小时候啊，那全班都爱打，哪有？我们是暴力的那会儿从小，尤其我们五年级，我记得还有初三。五年级毕业的时候还有初三，都遇到几个老师特暴力，就是打死你，就是越不过就打，就是那孩子就像你考试的时候，我记得初三就这样，你一定要这样，你这样说借个橡皮，你只要眼神一包，你知道一包那种粉笔啊，连那个孩儿脸都呱就在脸上就剁下来，那老师是站在桌子上监考的，站在教台上桌子。然后好遇了几个老师都是真的好暴力，就全年级的化学啊、物理啊、班主任都很暴力，打是使劲打，他不是吓唬，他是真打，女的也打，男的也打。然后我五年级的时候说，记得有一个老师打那个小孩，五年级呀、啊，而且莫名其妙打，还就因为早上好像是忘记了作业呢，晾在家庭作业落在家里，检查的时候那小孩说，我回去马上取过来，那会儿也没电话，不能打电话。说你撒撒谎，就不相信啊！提出来，那小孩个子很矮，拿那个竹子啊抽，抽，抽的那小孩哭，连着抽一个小时，你知道？就他也就是那么那些，抽个几下就连着抽，抽抽那孩子一下子站在那不动了，也不哭了，也就傻了，就也就这样。我记得很清楚，就五年级小的，然后十几分钟也就这不转，他怕了，哎，那老师指，然后十几分钟以后，这孩子哇又哭开了，他不敢打。才要下去，连着抽。还有一个女孩子，因为上自习写作业，然后她从窗子里瞅，那女孩子就交头接耳跟后边说话，然后跑冲进来，你知道拿这么宽个板子，呱呱就打着屁股。
第二次几天我就像那个大犯人啊，你知道我去了厕所，这个女孩又往下脱裤子，整个从膝盖这个整个屁股是墨黑的，打成那样。然后那女孩竟然她坐不了凳子嘛，说好几个月就是没办法坐着听课，不敢跟父母说。这是我记忆中的小学老师，暴力啊，真的是。